赌场大佬夫妇雇凶杀自己。2006年，广东珠海发生了一起离奇案件——猫姐割喉案，在东南亚一带引起不小的轰动。死者是一对夫妇，身份不一般。猫姐原名周若红，可谓是澳门赌圈有名的女中豪杰。遇害前，她在澳门某大型赌场担任高管，且名下还有2个小赌场。而其丈夫林宝生同样混迹赌圈多年，做过叠马仔。叠马仔就是帮助赌场介绍新客人，刺激客人豪赌，同时为客人介绍借钱业务的人。遇害前帮妻子打理那2个小赌场。就是这样一对澳门赌场大佬夫妇，却在广东珠海突遭割喉。2006年8月18日清晨，广东珠海高尔夫山庄的一位保安在巡逻时发现一辆车停在路中间，上前查看后，发现车内的一男一女惨遭割喉。办案人员接到报警后，经过调查，确认死者身份是周若红和林宝生夫妇。通过现场调查和尸检报告，办案人员有了初步判断，这是一起精心策划的凶杀案，而且凶手不止一人。警方了解到，为了笼络客人，周若红经常预支筹码给资金困难的熟客，日后再追债，因此他经常来内地讨债。那凶手会不会是欠债的熟客？办案人员调查了在周若红赌场输很多钱的客户，才终于排除了熟客作案的可能性。就在案件调查陷入困难之时，有人向警方提供了一条关键线索：周若红夫妇来内地前，曾向其弟弟周建红账户转移一笔财产。周若红生前如此举动很值得怀疑，仅仅是来内地讨债，他就将财产转移到弟弟名下。难道周若红已经知道内地一行有去无回？为此，警方紧紧抓住这一条线索，对周若红的弟弟周建红展开调查。周建红48岁，没有固定职业，一直以来靠姐姐帮扶度日。可是警方发现，周若红遇害后，周建红并没有表现得多么悲伤。更加可疑的是，在周若红遇害前，周建红与广东的陈子健、贵州的刘桂林见面十分频繁。案发之后，陈子健和刘桂林却再也没有出现过。警方进一步调查得知，陈子健和刘桂林皆有犯罪前科，尤其是陈子健刑满释放后，干脆做起了职业杀手，以杀人为业。经过多地协助抓捕，陈子健和刘桂林相继落网。据陈子健招供，正是周建红指示他们杀死其姐周若红的，事后给他们6万块钱。办案人员随之来到周建红的住处，打算将其捉拿归案。面对围捕，周建红表现得还算冷静，似乎早知道会有这一天。都是我姐姐让我安排的。周建红说完，拿出了一封信。那封信是周若红亲笔遗书，交代了自己雇凶杀己的来龙去脉，以被事发后减轻弟弟的罪行。办案人员经过验证调查，确认信件属实，周建红所言非虚，周若红夫妇雇凶杀自己，证据确凿。那么这对赌场大佬夫妇究竟遇到了什么事，非要花钱找人杀死自己呢？1956年，周若红在澳门出生，父亲在赌场做叠马仔养家糊口。周若红还未成年，就给父亲打下手。22岁时正式进入赌圈。1985年，周若红和做叠马仔的林宝生结婚。周若红初入赌场也是从叠马仔做起的，不过她凭借着姣好的外貌，加之会做人，很快得到赏识，一步步进入管理层。而其丈夫则逊色得多，多年来一直还是低级的叠马仔。1998年，周若红升职为澳门某大型赌场行政总监，成为赌场不可或缺的大人物。丈夫不思进取，窝窝囊囊，让周若红倍感落寞，两人的共同语言越来越少，婚姻不舒心。周若红将更多精力放在挣钱上，为此她开办了2家小赌场。
生意虽然比不上大赌场，但凭借着多年积累的信誉和人脉，依然不愁客人。平时周若红忙于大赌场的工作，自己的小赌场就交于丈夫打理。有钱的人容易遭人惦记，尤其是婚姻不幸的富婆。2001年，周若红在参加酒会时被一个年轻小伙子搭讪了。你好，我叫江风云，你可以叫我阿云，英国留学回来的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周若红已经40多岁了，在赌场摸爬滚打几十年，什么人没遇到过，可是眼前帅气的小伙子依然让他眼前一亮，内心不由得一动，一股久违的激情油然而生。周若红觉得自己有些荒唐，都40多岁了还浮想联翩，简直是离谱。为此，周若红压抑住内心的波动，并没有过多与阿云交流。可是此后几天，周若红出现在哪个赌场，没过多久，阿云就会到场，时不时的与他对视。阿云每次到来，都会在周若红管理的贵宾厅玩上几把，下注也很随意，有时几万甚至上百万，表现得风轻云淡，俨然像赌场老手。周若红明白，阿云是来捧场的。这样年轻的小伙子，除非背景深厚，否则不可能出手如此阔绰，敢在贵宾厅下注。两人逐渐熟悉后，阿云坦白道：我并非有钱人家的孩子，在赌场的那些钱是我全部积蓄了。阿云继续说道，他之所以如此不理智，都是因为周若红。自从第一次见面后，他就深深被其吸引了，为了见到周若红，他才拿出积蓄去贵宾厅玩。阿云深情的告白让周若红心跳不已，难道自己真的有那么大魅力吗？最终经过阿云不断的追求，周若红终于被俘获了芳心，两人走到了一起。周若红管理赌场多年，最有力的手段就是招熟，只要他认可的熟客，如果手头钱不够了，可以当场预支筹码继续玩耍，少则几万，多则几百万。周若红讲究信誉，被他相中的熟客也很少出现违约的情况，所以事后讨债时也非常顺利。周若红在阿云身上体验到了久违的激情，自己都觉得年轻了好多。为了回报自己的小男友，周若红也给他授权，可以预支筹码。阿云每次到赌场都是小玩几把，看起来似乎真的是借着赌的名义来见自己的心上人周若红。周若红越来越觉得阿云这人不错，从毒品看人品，值得相信。为此，周若红投桃报李，将阿云介绍给3家赌场的同行。如果我不在，阿云可以随意预支筹码，算我账上。那几年，阿云表现得十分好，让周若红体验到了真爱。然而到了2006年，一切都改变了。阿云趁周若红不备，在其授权的3家赌场挪借了巨额现金，从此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与此同时，周若红丈夫管理的那2家赌场由于经营不善，亏损严重，如今又欠下巨额外债，周若红的信誉遭到极大破坏。之前那些熟客也开始落井下石，出现躲债行为。到了2006年6月，周若红欠下的债务高达上亿港币，仅仅是每个月要支付给赌场和股东的利息就高达上百万。周若红可谓是人精，终是因情一时糊涂，欠下巨债。那时周若红已经50岁了，哪还有精力去还钱？丈夫林宝生将一切责任推到周若红身上，如果不是他养小白脸，就不会有如此下场。夫妻之间争吵不断，巨债压顶让周若红难以承受。2006年6月21日，周若红打算自杀，在住处打开煤气罐，等待着解脱。其丈夫林宝生突然回家，才将周若红救了回来。林宝生骂道：你死了倒是解脱了，我怎么办？咱们女儿怎么办呢？你让我俩怎么去还那么多钱？周若红一心赴死，丈夫的话让她清醒了一点。自己死了一了百了，可是落下老赖的名声，赌场肯定不会放过丈夫和女儿的。况且女儿在英国留学，处处需要钱，如果不给她留下一笔财产，自己怎么能走得安心？
周若红冷静下来，和丈夫商量了很久，终于想到了一个办法。与其自杀，不如被杀。如果自己在讨债的路上遇害了，也许能得到赌场和股东的同情，将巨额债务甩掉。赌场不但会给一笔补偿费，自己的财产也能得以保存，足够女儿生活下去。夫妻二人实在是被巨债吓怕了，反而觉得这是一条好办法，丝毫没有死亡的恐惧。两人决定，只要找好杀手，就以讨债的名义去内地，然后出其不意的遇害。于是周若红找到自己的弟弟周建红，请他出面雇佣杀手。多年来，周建红一直依靠姐姐生活，实在不忍心做此事。周若红多次苦求，周建红始终不同意。没办法，周若红只能拿出杀手锏。他将财产分成2份，大部分转移到女儿名下，剩下的给弟弟。如果周建红不同意，他就将剩下的财产交给别人，总有人愿意接手这笔钱替他办事。周建红只好答应下来。姐弟俩敲定计划后，周若红拿出一份写好的遗书，将来如果出事了，你就给警方看，证明这一切都是我逼你做的。此后，周建红找来陈子健、刘桂林等人，声称他和周若红夫妇有私人恩怨，请他们帮忙解决一下，酬劳是6万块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周若红夫妇从澳门来到珠海。案发当晚，两人将车开到指定地点，等待着杀手的到来。杀手行凶之时，两人没有大喊大叫，只有本能的挣扎，以颇为痛苦的方式结束了一生。经过审判，周建红、刘桂林犯故意杀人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2年，陈子健等3人被判处有期徒刑14年。故事到此就结束了，请继续收听下一个故事。